看一下，第一跳，第二轮第一跳梁朝辉，这跳四零五 B 向内翻腾两周半躯体，难度系数3.4。哎呀，整个人起跳的时候有一些移出去了，啊，没有在这个跳板上立住，完了后做起跳动作，所以我们看到他的这个405B 啊，翻腾的有些吃力。其实我们纵观一下跳1米板决赛的所有的动作，好像405B 这个3.4动作就是一个最难的动作了。其实，在男子的比赛当中啊，你比如说像，之后我们能看到107B 呀，啊，包括像刚刚完成的405B，应该算是比较难的了。是，1米板起跳高度实在是有限啊。是，而且躯体动作嘛，它的这个半径的距离会比抱膝更大一些，是。对于运动员的能力的要求，尤其是后空中内在力的要求会更高。这条殷凯翔选择的得到63分哈，5335D。姚泽雄，陕西浩商。姚泽雄这条107C，难度3.0的向前翻腾三周半抱膝。107抱膝，我们看到它的这个走板啊，还是欠缺一些高度，所以整个动作完成的还是有些吃力的。是的，这条得到了45分，你需要得分是5分。来看广西的选手韦成书，这条405C。向内翻腾两周半抱膝，难度系数3.1。啊，入水控制还是不错，但是我们看到他整个起跳的时候呢，也是有一些移出来了。其实，在做四组动作的时候，有一些运动员他还是，有一些害怕啊，心里头是有些害怕，所以不敢立住啊，自己也是感觉到这个臀部的位置啊，有些做出来了。65.10分。郭浩宇，广东海来看一下啊，广东选手郭浩宇这条107C 向前翻腾三周半抱膝，难度系数3.0。同样是107C，它的完成质量会高一些。看到它的这个打开入水啊，也是一气呵成。虽然它的完成高度不是很高，但是入水的效果还是可以。这条得到了69分。看一下朱涵这条305C，反身翻腾两周半抱膝。难度系数3.0。哎呀！第一个使用反身翻腾的动作，看到他的这个起跳啊，还是出现了一些问题，上身啊前后摇晃的太厉害了，所以打开的时间点很难去找准。49.50分。陕西选手惠天琪，这条5333D 反身翻腾一周半，转体一周半，难度系数2.6。
还是不错。7.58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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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7.58分，8分，取得分62.40分，有效得分8分。曾磊，上海炮杀。上海的选手曾磊，4.5C，向内翻腾2周半抱膝，难度系数3.1。起跳还是蹬的力度差一点啊，用板不是非常充分。我们看到他的这个2周半完成的高度啊不够，因为打开的时候呢也是一下就到水了。有效得分7分，65.10分。张超跟踪107C。看一下张超这条107C向前翻腾3周半抱膝，难度系数3.0。这个动作起跳包括他的这个翻腾节奏不错啊，是，但是我们在打开的时候怎么感觉好像他有点点转体了。69分、啊、对啊，那边的五号裁判呢他就可能因为离着确实比较近啊，看得比较清楚，所以给出了6.5分。徐凯阳这条选择105B。水花不错，但是起跳的高度啊，如果再用好板，高度更高一点就好了。确实还是非常年轻的选手啊，在用板上面可能还是有点欠缺。因为比较年轻嘛，而且你看他的块啊，更像一个跳台选手。是，可能压不太住板嘛。对。其实我们跳板的这个长度是4.8米，那在这个板的偏后方的这个位置啊，是有一个支点。这个支点呢上面有一个数字，就是从0到9啊，数字越大它的这个板啊就越软，是数字越硬，就是数字越小的话这个板会越硬，运动员会根据自己的这个能力包括体重来调节板的这个软硬度。是啊，江西的选手胡子杰，这个打开啊稍微晚了一些，所以我们看到这个入水啊还是有点过了。这条60.45分。王凯慧，江西。来看一下江西的选手王凯慧这条405B，难度3.4的向内翻腾2周半躯体。哎。后面没有加速度了，是，那起跳还可以吧，像这种躯体动作在空中的时候还是这个腹肌的位置啊，说中间的部位要非常的用力使劲的往上提啊，这样的话它的这个入水呢也是不够的比较多。是，我是4.40分。吴鲁贤，广东海印4.5C。广东选手吴鲁贤4.5C。哎呀，有感觉好像有点传染了哈。是，那个也是啊，这个405出现了一个很大的失误。46.50分哈。白宇豪，陕西浩沙303B。看一下白宇豪这条303B反身翻腾1周半躯体，难度系数2.4。感觉他在跳板上的这个节奏啊，还
还是有一些欠缺啊，跟板的这种感觉呢还需要慢慢的去磨练。这些小选手还是这个问题啊，确实不太压得住板。对，他也是一名跳台选手，所以从跳台转到跳板，他是完全两种不同的技术。黄博文这条107C向前翻腾三周半抱膝，难度系数3.0。入水稍微有一点点不够，72分，在一米板上面感觉破了70分的选手啊，就是这条还不错了哈。因为一米板确实因为它的这个高度比较有限啊，但是有一些男选手在使用这种高难度动作的时候，差一点点力量，可能就突然就倒水了，是，分数可能就上不去。这条405B向内翻腾两周半躯体，难度系数3.4。哇，不错，这个405躯体完成的很好。这条应该收获了不错的分数。81.60分啊，在一米板当中，就像我前面说的，能上到8.5的分数，就是很好了。是。台小虎这条405B，也是难度3.4的动作。也不错。不错。这条得到了86.70分，以上得分达到了8.5，这就是李娜指导说的非常不错的一跳了哈。刘成明这一条305C，反身翻腾两周半抱膝。这条难度是3.0。啊，他选择了一个抱膝翻腾两周半的动作。其实高度还是有的，是，完成的也非常轻松，但是在打开的这个时间点上稍微早了一点点，没有拉下来。61.50分哈。对，像这种向后的动作，有的时候，宁愿让运动员稍微过一点脚掌，他的这个水花一压住的话，其实比不够啊要上分。杨旭东这条105B向前翻腾两周半躯体。哎呀，还是起跳高度哈，用板。对，用板稍微差了一些。23.40，太小了哈。郑君之，这条选择405C，向内翻腾两周半抱膝，难度系数3.1。是起跳的高度差了一点，看到它整个翻腾啊掉的比较快。